小胖，你这么能吃，以后肯定被人嫁给你，拿来吧你。不可以随便欺负小朋友，知道吗？姐姐，你来找我吗？我在等我男朋友。电视上说了要勇敢追自己喜欢的人，那姐姐我可以跟你们一起玩吗？师傅，小雨，晴天，你好可爱。谢谢。为什么要和我的情敌说谢谢？我们今天去游乐场吧。来，一人一个。大哥哥，我很喜欢小雨姐姐，我也想做小雨姐姐的男朋友，我们作为情敌决斗吧。你是笨蛋吗？你受了伤，我爸妈就要算我没有保护好自己。笨笨蛋，闹我干嘛？不知道男女授受不亲吗？这样我以后怎么嫁人呀？嫁给我。